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谢欣。兔年到了，希望大家兔年行大运。除此之外呢，希望大家也可以跟狡兔一样有三窟，意思是说呢，希望在新的一年里面大家都赚大钱发大财，个个都买房子自产啦。恭喜发财，新年快乐，兔年行大运。